为着好景致的民众有机会吃到嘉义吉公，嘉义县长张良甲立委陈明文现身全联南港旗舰店，现场亲自发红气食杯，邀请现场的大小朋友共同来品尝吉公的好滋味。全联今次出限时优惠价，嘉义吉公一粒只要399元，现场手购热烈，货架顶头的吉公无外久便销售一空。馆长张良讲，家己吉公适合春秋两季栽种，目前为秋作新三期，因为把关严格，数量有限，就连家己要买嘛爱排队。为着将上好的产品再给大家，这次特别引进到全联销售，卖甲非常的好。目前家己馆的甘麦味甲吉公伫全联拢会当买到，欢迎大家踊跃购买，支持家己馆农民。啊，嘉义吉公啊，现在刚好在量产，那你现在全国出名哈。那包括我自己要买啊，都要排队哈。那特别我们把它弄到全联的整个系统里面啊，来卖我们的嘉义吉光。那整个实际上啊，卖得非常好。那全联啊，说实在的，整个所有的这些门市啊，帮忙嘉义县的果农啊，也啊批发的非常的多。那我们嘉义县的农产品呢、啊，不管是小番茄或者是嘉义吉光，我们现在啊在全联啊都铺货可以买得到。我们希望啊大家。能够赶快踊跃的购买，那能够帮忙我们的果农，也帮忙我们嘉义县的农民。那我们也希望把最好的产品给大家，嘉义优先，我们嘉义吉光值得推荐给你，希望大家一起来购买。嘉义吉光是管富顺村在种植栽种类了后，曾经万算的新品种，由俺馆长亲自核名，为管富的主创品牌。农业处说明，嘉义吉光是拥有用温室一丛一果用心栽培之型。果是外观饱满，而且脆力芒果分布，切开皮薄肉糕，搁有淡淡焦糖奶香，吃起来像水梨啊，清脆爽口，甜而不腻。也因为培育的难度高，收成无容易，往往一推出就抢购一空。新闻部转新嘉义馆采访报道。哎、欸，母啊，馆长伫个网络顶边讲要推一间厝呢，是有影无影啊？困莫困，卖眠梦啦！要来吗？要来，要来，要来，要来吗？他们嘉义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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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太棒了，棒了！小宝宝，嘉义游戏，要不要嘉义 ？Go！欢迎来嘉义。嘉义商品店家来嘉义，欢迎你们来嘉义县消费，总价值1000万的奖品，总奖项超过1000份，你们准备好了吗？